两根一样粗的软水管，怎么把它们接在一起，耐高压还不漏水呢？有一些朋友接水管的时候啊，为了图省事儿，都是把这个水管这头呢给它缩小以后，然后呢塞到另外一个水管头里面，塞进以后呢缠好胶带就完事了。但是这种接水管方法呢，这边肯定会漏水的。如果压力大了以后，它也会把这个水管就这样直接给撑开的。前几天我在工地上看到有一些非常有经验的老水工师傅们在接水管的时候都是呢用2个钉子就可以把这个水管接好以后，无论它的压力再大也不会撑开，而且呢它也不会漏水。像我们平常在接水管的时候呢，都是需要缠铁丝或者是缠胶带，它的方法呢是不需要用的。首先接这个水管的时候呢，最常用的方法都是先找一个就这样的硬的塑料管 PVC 管，然后呢剪下来一节，把它塞到水管头里面，这是最常用的方法。你看塞进去以后这个大小合适的情况下呢，然后把它给拔下来。给大家分享一下老水工师傅们他用的这种方法。首先呢，先弄点这个防水胶，然后在水管这个硬水管上面给它抹一点，周围抹点，这个东西可以起到一个防止漏水的作用。但是呢，如果压力大了以后，它是不行的。抹好以后，然后把这头给它塞到软水管里面，塞一半就可以了。然后把多余的胶呢往这边再给它弄过来，弄均匀了。弄好了以后，把剩下的这头再给它塞进去。老水工师傅们都是用这种方法，把它塞紧，让这个水管头2个软水管就这样对起来。对好了之后呢，这样接完以后它是不漏水的，但是呢它是如果压力大了以后是不行的。所以呢在这个上面呢就需要用这个铁钉了，放在这个上面，然后呢用锤子把这个钉子给它砸下去。好，我们来看一下，这样砸完以后呢，然后把下边这半截这边呢也砸个钉子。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钉子的主要作用呢，就是防止水压大了以后把这个水管给它撑开。你看这样钉上钉子以后呢，无论水压再大，你看它也不会把它给撑开的。这个方法呢是要比缠铁丝是更好用的。这个呢就是老水工经常使用的接软水管的方法，非常的好用。2个一样粗的空调排水管、洗衣机排水管，用什么方法给它接上去之后效果更好？看一下我这种接管方法，不仅美观耐用，而且还不漏水。大家好，今天视频给大家分享一下这种塑料拨耳管的一个接管方法。像这个同样口径一样大小的拨耳管，直接往上面接是接不上去的。这种拨耳管使用的也是非常多像空调的排水管、洗衣机的进水管，还有洗衣机的排水管，都是使用这种塑料拨耳管。接管方法分为3种，接好之后不仅美观耐用，而且还不漏水。我们先从第一种方法来开始，因为是同样的口径，直接接是接不上去的。我们呢就现在需要用一把剪刀，然后呢把这个管子我们给它稍微剪开一个豁口，剪开之后呢，我们把这个管呢给它稍微捏一下，让它稍微缩小一点，然后呢我们就可以把它塞到这个管子里面了。塞上去之后，我们就可以用个胶带给它缠起来，缠好之后它就不会再漏水了。这是第一种接管方法。不过这个接管方法是有个弊病的，它的弊病原因呢，我们就是可以先把这个给再拆开，我们看一下。我们先看这个内部，接好之后呢，因为这个口缩小了，缩小之后呢就会减少它的流水量，或者是有一点异物的时候就会堵住这个管子了。这个方法不算特别好。我们呢也可以采用第二种方法。第二种方法呢就是把这个豁口的地方我们给它剪掉一块，剪掉之后我们再这样给它再捏住，这样这个口径就稍微大一点了。然后呢我们把这个管给它还是一样塞进去。
塞进去之后，还是一样用胶带给它缠起来就可以了。这是第二种接管方法，不过这样看着是有一点不美观的。然后呢，我给大家分享一下第三种接管方法，第三种是最好用的。首先呢，我们把这一节给它裁掉，裁的时候，这个剪刀呢，我们要给它裁到这个凹下去的这部分，把这管呢给它裁齐。对，一定要裁齐，就跟我这个一样。裁齐之后，然后这边这管也是一样的，也是需要裁齐。然后呢，我们还是用剪刀给它稍微剪出来一点豁口，剪这豁口呢，我们就剪一格就行了，剪一个波纹。剪开以后，我们看一下，剪开一个小的口子，然后呢，我们把这个管给它塞进去，要斜着塞进去。塞进去一点之后，然后就旋转这边这个管子，把它旋转到这个卡槽里面去。好，我们看一下，旋转进去了是吧？然后呢，我们看一下外观非常的美观是吧？然后特别平整，看一下，直接拉也拉不掉的，而且啊，这个里边的流水量也非常大。到最后呢，我们在这边接口的位置给它缠上胶带就可以了。视频感谢观看，我们下期再见。接线的时候，有的时候会遇到一些特殊情况，需要带电接线。像这种情况是先接火线安全呢，还是先接零线安全？其实呢，它们两个之间是有先后顺序的。如果把顺序弄反了以后，在接线的过程中有可能会发生触电的危险。包括拆电线的时候也是一样，如果顺序弄反了以后，也有可能会发生触电的危险。今天视频呢，给大家来分享一下有关这方面的知识，大家呢就是切勿模仿，学习一下知识就可以了。先打开上面的开关，然后找一下火线和零线。左边这个红灯绿灯一起亮，这个呢就是火线；右边这个只有绿灯亮，它就是零线。有些朋友会说，在带电的情况下，先接火线安全，也有的说先接零线安全。咱们先来接一下这个火线来试一下。现在呢就是带电的状态，咱们把这个火线接上，然后呢我们再来测量一下这条零线，看一下这个吃电比，红灯绿灯一起亮，就说明了这上面是有220伏的交流电的。如果不小心碰到这个零线了，就会发生触电的危险。所以说先接火线这个方法是非常危险的。然后呢，咱们先接零线，再来测试一下。接好以后，咱们测试一下这条线。我们看上面是不带电的，看一下指示灯红灯并没有亮，说明这个上面没有电。这样呢，我们在接线的时候，如果不小心碰到这条线了，也不会发生触电的危险。所以说带电接线的时候，先接零线，然后再接火线，这个方法是最安全的。然后呢，再来测试一下，把这两条线都接好了以后，拆它的时候，先拆火线还是拆零线呢？先拆个零线来测试一下。拆完以后呢，再测量一下，看这上面带电不带电。看红灯亮，说明啊这上面也是带电的。带电它这个原因呢，就是上面这条火线没有把它拆下来，这条火线呢到这儿之后，然后又流向这条线上面了，所以呢它会带电。把它再接上，然后测试一下，拆的时候先拆火线，再来看一下。拆完火线后再来测量，看它是不带电的是吧？它的原因呢就是这个零线进去了，出来了以后还是零线，所以它是没有220伏的交流电，这样是最安全的。通过这个试验以后呢，说明就是在带电接线的时候，要先接零线后接火线；带电拆的时候，要先拆火线后拆零线。朋友们大家好，在我们家里边的电器上，比如就是电饭锅或者是电饼铛上面使用的这种传形开关，这种传形开关它是大功率带指示灯的，因为这个开关承受的电流比较大，时间长了的话很容易把它烧坏。我们看一下这个白色的已经就烧坏了，看一下这个开关，当我们把它打开的时候，这两个角是导通的，它承受的电流比较大，
然后这个接线这一端，如果线接虚以后，它就会发热，发热严重以后就变成现在这个情况了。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下这种开关3个引脚该如何接线。我们拿个新的开关，我们看一下啊，这个就是新的，然后这些都是新的。我们看一下那个新开关，上面都是3个引脚，然后啊有一个我们看一下，这个是发黄的，黄颜色的，其余2个都是白颜色的，这个是全部都是白颜色的。先给大家说一下这种开关的接线方法，然后再说一下另外一种的。这开关我们来看一下啊，有的是双开关，这个一般用在电瓶车上比较多。它和这种接线方法是一样的，它就相当于是2个在一起粘合的，实际上是一样的道理。还有这种开关也是3个角，接线方法也是一样的，它的外观只不过比它做的稍微厚一点。开关上面是3个引脚，这个引脚是黄颜色的，另外2个是白颜色的，它们颜色不一样。这个黄颜色的是接零线的，这个零线接上去以后啊，是上面有个指示灯，它是给这个指示灯供电的。然后另外2个我们看一下，中间这个是接负载的，然后这一个是接火线的。当我们把开关打开的时候，这个火线直接和负载就导通了，它是控制火线的。然后这个火电它也会经过这个指示灯，所以它这个灯泡它就会亮了。对于这种3个片不一样的方法大家都会了。然后还有另外一种啊，是3个片都是一模一样的，都是白颜色的。像这种它的接线方法其实也很简单，等我们讲完之后啊，等会儿我们用实物来操作一下。对于这种开关其实接线方法也是有技巧的。我们看一下开关，左边这是关，右面是开。我们看一下这个右面这条线，它就相当于是这个黄颜色的这个接触片。我们把零线接在这个位置，然后中间接负载，这边接火电。在这儿大家一定要注意，这边2个角千万不要接火电或者是零电，因为接上去之后啊，我们把这个开关一打开之后，这2个角直接导通了，它就会出现火电和零电直接连电的情况。现在我就把这个开关给大家接在电路上面，给大家实际操作一下。这个小指示灯我们把它当做是一个负载，然后我们开始把线接上去。电源这个零电我们接在这个黄色的片上面，然后这个负载我们接在中间，然后就是火电接在这个位置。现在我们给它通上电，打开开关以后啊，我们看一下指示灯已经亮了，而且这个负载也有电了。我们看一下，灯已经亮了，然后我们把它关掉。这个开关它是控制火电的，这样的话我们使用的电器比较安全。好了，视频感谢大家观看，我们下期再见。家里的网线断了，怎么把它们接在一起呢？今天视频给大家分享2个非常好用的接网线方法。接好以后，它的使用效果和新的网线效果都是一样的。这2个方法，第一种呢比较专业，第2种呢就比较简单了，适合每个家庭来用。这2种方法总有一种会适合大家。在接线之前呢，首先呢我们先把外皮给它先剥掉，剥掉外皮之后我们才能接。然后剥掉之后呢，我们看一下它这个内部呢是有8条双绞线，我们分别把它们都分开。然后呢，另外一根线也是按照同样的方法把它们都剥出来。给大家分享用这种方法接好以后呢，非常的耐用，无论多长时间呢也不会出现问题。首先呢，我们接的时候呢，先把这几条线给它先剪掉一截，剪齐之后，然后呢我们把这个网线都给它拨出线头。把这2条网线都拨好线头以后，然后呢在这一个上面套一个热缩管，然后呢我们就开始接网线。这是一条粉色的，然后呢我们把这个粉色的上面再套一个小的这种热缩管，然后呢把这头也找到这个粉颜色的，把它们2个拧在一起。拧好以后呢，然后呢用电烙铁把它焊一下，这样呢就可以防止氧化。然后呢把这个热缩管给它套上，用打火机烤一下。还是一样，按照同样的方法把同样颜色的线接在一起，都套上热缩管，到最后把这个大的热缩管给它再套上。套上以后
给它再加热一下，让它收缩一下。这样接好的网线不仅防水，而且它也防氧化，非常的好用，和新网线效果都是一样的。有些朋友可能会说，我没有这样的专业材料，也没有这样的专业工具，怎么办呢？那么给大家分享一下第二种方法。第二种方法就非常简单了，而且接好的效果呢也是非常的不错。还有一些朋友可能会说啊，就是接这条网线太麻烦了，还不如直接买一条网线。像这种短网线可以买一条，如果这条网线100多米长，如果在买的情况下呢，就有点不合适了。然后这些专业的热缩管我们都不用它了。这头也是一样，给它先剥除外皮，也是一样，把这所有的线都给它捋直，因为捋直以后容易接线，操作更方便。好，捋好之后呢，还是一样啊，给它们先拨出线头。不过这次拨线头的时候，每条线拨的线头让它稍微长一点，然后呢，把这些多股线都给它拧一下。把这两边呢都拧好以后，咱们就开始接线。接线的时候，先让它们两个对齐，然后呢，给它缠上胶带，先固定一下。固定好以后就开始接线，还是一样，就是同样颜色的线，给它接在一起。接的时候呢，这个拧这个麻花的时候呢，一定要让它拧得紧密一些，越紧密呢，它越牢固，不容易出现问题，不容易接触不良。接好一个之后，然后再接另外一个。这种接线方法比较简单，也不需要用专业工具，适合每个家庭都能用。都接好之后呢，我们开始给它缠胶带，起个绝缘作用。然后缠胶带的时候，我们可以压过来一条，然后呢给它粘住，然后呢再压另外一条。胶带缠一圈压一条，缠一圈压一条。都缠完以后呢，到最后我们把这个给它窝过来，然后呢接着再缠胶带。接好以后，虽然它的外观不太美观，但是呢比较抗拉，也不会影响它的网速，所以说这种方法是最好用的。朋友们大家好，像这种282的电动机，这个新电机啊上面都有一个接线图，如果是旧电机的话，这个接线图有可能就掉了，没有了。如果没有以后，我给大家说一下这个3条线我们具体需要怎么接，怎么区分它是哪2条线是接电容，哪2条线是接220的电。我们需要用弯表来测量一下这3条线，看一下哪2条线它的阻值最大。2条线阻值最大的，它就是接电容的，然后另外一条线就是接220的电。我们把弯表调到20K 档位，来测量一下，看它的阻值。这2条线阻值是 1.4， 然后再测一下这2条 2.78， 这2条线阻值最大，这2条线它就是接电容的。我们给它接个电容，接好电容以后，我们看一下这个蓝色的线，它就是220的输入端，它是220的线。然后我们接个插头，插头这儿我们接上线。电容上这2条线，它就是正转和反转。我们先接一个黄色的线，这黄色的线应该就是反转，我们先接上测试一下。我们把这个线接好以后，我们就给它通上电，来看一下，看看是正转还是反转。这个是正转啊，看一下这个电机是正转，转的比较快。然后我们就把电线拔了，我们把这个黄色这个线给它断开，我们接在这个红色的上面，应该就是反转了。这次好，我们通上电，看现在是反转，
刚才是正状。它的接线方法非常简单，我们看一下，阻值最大的接电容，另外一条线就是接220的电，然后220的电，另外一个就接在电容这个两端，分别是它的正反状。好了，朋友们，视频到此为止，我们下期再见。家里有这种废旧电池的朋友们，不要把它们扔掉。其实呢，我们只需要花2块钱买个这样的小板子，就可以制作一个大功率的充电宝。以后呢，给手机充电就比较方便了。制作方法呢也非常简单，只需要呢接2条线就行了。首先我们看一下，我这边呢有一些就是这种手机上面换下来的旧电池，也是可以使用的。然后像这些数码产品上的，包括一些就是收音机啊、一些唱戏机上面的这种18650的锂电池也能用。想要制作一个大容量的充电宝，是根据电池的多少来决定的。电池越多，它的容量就越多。然后呢，给手机充电的时候呢，就更加越耐用。像这些手机电池吧，我们一般用的时候啊，一块也能用。我们如果把这3块用在一起也能用，但是越多啊，它的容量就越大。像这3块电池的，我们用的时候就可以把它们缠在一起，然后呢，把3个电池给它并联在一起使用就行了。像这些18650锂电池呢，也是一样，单节电池也能用。如果想让容量大呢，就多用几节。现在啊，咱们就用这2节也可以使用。数量越多，它的容量就越大。首先呢，把这2节电池给它先并联在一起，然后这边是开焊的状态，咱们把它焊在一起。并联在一起呢，就是让正极和正极连在一起，负极和负极连在一起。咱们把它先焊在一起，然后啊，咱们看啊，这个电池呢，都有个平面，两边是平面的，它就是负极，然后有稍微突出一点的，这边就是正极。好，咱们已经给它并联在一起了。像这种电池呢，就是这边带尖的这部分就是正极，然后呢上面也有标注，平面的这边呢就是负极，这儿也有标注，这就是负极。咱们现在呢就把这个小板给它焊上就行了，制作非常简单，只需要呢就2条线就行了。然后这个小板上面呢，咱们再看一下，上面就这2个焊点，然后这边有个 B 加，这样呢就是接电池的正极，然后呢这有个减号，这样呢就接电池的负极。咱们现在在这个正极上面，咱们接一条红色的线，然后呢在这个负极这儿接一条黑色的线。好，接完以后呢，到这边咱们就需要接这个电池了。接电池的也是一样，正极接正极，负极接负极，一定不能弄错。咱们把这负极接在电池的这个负极上面，就这个平面上面。好，焊完这一条呢，然后呢就焊这个正极。就这2条线，制作呢非常的简单。好，焊完之后呢，咱们现在看一下，就这么简单就制作好了。然后啊，咱们来测试一下，看一下能不能给它充电。插上充电器来看一下，这上面也带充电指示灯。咱们看一下，这个蓝色指示灯闪，就说明啊它正在充电中，可以正常充电。然后呢，再测试一下能不能给手机充电。好，这边呢咱们插上充电器测试一下。这头插在手机上面，咱们看一下可以正常充电，就这么简单，一个充电宝呢就制作好了。如果对一些要求高的朋友们啊，我们啊可以把它安装在一个小盒子里面，这样看着就比较美观了。然后做好以后呢，和这样的买的充电宝它效果都是一样的。做好壳子以后呢，就出门携带的时候就更加方便。家里的网线断了以后怎么办呢？大家先不要着急去找维修师傅。今天我来给大家分享一下它的2种修复方法。这2种方法，第一种方法是非常专业的，然后第2种方法呢比较简单，而且这个方法也特别实用。我们在家里边呢自己就可以把这网线给它修复好，而且也不需要专业的工具。首先第一步呢，我们先把这个坏的这节网线给它剪掉。这一节已经不能使用了。然后呢，我们把这个网线给它先把这个皮给它扒掉。然后我们把网线都给它先分开，它是2个一组的，都给它分开。分开以后啊，把这网线给它捋直，每一组都给它分开。
然后呢，按照这个顺序给它排列好，插上水晶头，再用网钳给它压一下，这样网线的水晶头就制作好了。另外一条网线也是同样的方法，给它压个水晶头。然后呢，我们花个1-2块钱买个这样的网线对接头，这样给它对接起来。好，这样就成功的修复好了。这种修复方法呢，需要用水晶头，还需要用网钳，还需要这个对接头，其实是很麻烦的。然后呢，不是专业的维修师傅也没有这样的工具。今天呢，我来给大家分享一下另外一种好用的方法，就是特别的简单了，我们这些东西都是不需要的。第二种方法还是一样，我们先把这个网线给它先都剪开，然后呢，还是第一步，先把这个网线的外皮给它先扒掉。第二步还是一样，先把这些网线都给它分开，因为它是2个缠绕在一起的，我们都给它分开，把这个网线都给它捋直。然后呢，我们把这条也是一样，先把它给剪断，还是先把那个外皮给它先剥掉。同样的方法也是把它都捋直，然后呢，把这2条网线给它并在一起，用胶带给它都缠起来。接下来的操作就是我们把这个每条这个网线，把这个外皮给它都先拽掉。剥完皮以后呢，我们就要接线了。我们要找同样颜色的，这2个是棕颜色的，我们把这棕颜色的先给它接起来，直接就这样像拧麻花一样给它拧起来就行了。不过这个拧的这个密度啊，一定要让它稍微密一点。拧的越密，它这个就接触性越好。然后我们再接第2组，我们找这个白蓝，同样颜色的，给它拧起来。把这8组线都接好以后啊，一定要检查一下，看有没有接错。如果把颜色接错的情况下，它是不能上网的。接好以后啊，我们就要给它缠胶带，给它做个绝缘。我们先把这个网线这样窝下来。然后呢，就用这个电工胶带给它粘一下，粘一下之后呢，不要让这些让它短路了。如果短路之后呢，它是上不去网的。缠一圈，然后呢，这儿放一条网线，然后再放一条，这样的话它就会把网线都绝缘起来。不会连电的。胶带每缠一圈，就要把这个网线放下去1条，这样缠好以后呢，我们把这网线给它折过来，以后我们再用这个胶带再给它缠几圈。把漏的这个线全部都给它缠住，这样网线就修复好了，还是比较抗拉的这种接法。然后呢，这个关键上是不需要专业工具，自己在家里边就可以操作。好了，视频今天就感谢大家观看，我们下期再见。朋友们，大家好，今天咱们修一台数字万年历，它的问题是这边不开机，然后没有任何反应。看一下，这边这个画还是可以滚动的，只是这边不显示了。现在我们把它拆开来检查一下。拆开以后，我们看一下这块大板呢，它就是万年历的主板，然后上面是有2个电源，这个电源是给它供电的，然后另外一个电源是给这个图画后边有个灯，它是灯的电源板。万年历主板没有任何反应，不通电。像这种情况，我们首先要检查它的电源，看一下这电源上面的输入有没有电压输入，如果有电压输入，我们再检查一下它的有没有电压输出。好，现在把它通上电之后，我们开始测量它的电源输入板。输入是有232的交流电，输入是有的，我们再测量一下输出有没有电。输出这是 0.66 伏，这输出电压是非常低的。它的问题是出现在这个电源板上面。像这种电源板一般的输出电压它是5伏的，现在是 0.66， 明显过低，是这个电源板坏掉了。我们看主板上面也有标注，它的电源是 DC 5伏，它就是5伏直流的电。现在我们把这电源板给它拆出来看一下，看它到底是什么问题。
拆开以后，我们仔细观察一下这个电源板，我们看一下，这儿一个保护电阻已经都烧坏掉了，现在也不知道它的阻值是多大了。然后这个主滤波电容也鼓包了，这个滤波电容它是400伏6.8微发的。现在这个色管电阻，我们可以用一个22欧的来代替它，它在这儿的作用就相当于是一个保险的作用。我们现在把这2个件换上去来试一下，如果还是修不好的话，我们再想另外的办法。已经换好了，我们开始通电来试一下。通上电以后，我们看一下，这个指灯一直在这闪，显示不正常。我们测量一下这个电源输出，看它的电压正常不正常。输出电压是3.9伏，这电压是明显偏低。电源板输出电压明显偏低，像这种情况很多都是这个输出端这2个滤波电容可能也失效引起的。像这种情况，我们就不再维修了，我们选择另外一种比较简单好用的方法。另外一个方法就是我们用手机的充电头，它也是5伏供电的。我们再找一条旧的手机数据线，我们把它插上去，然后这边是连上这个主板的。现在我们给它通上电来试一下，应该就能解决这问题。我们现在看一下，显示一切都正常。这个方法特别适合新手。像这种万年历一般的坏的都是这个电源坏的，如果不会修，可以用手机的充电头也可以代替它的。到时候把这个充电头我们给它放在这个里面就可以了。好了，视频感谢大家观看，我们下期再见。家里的网线断了以后呢，其实不需要更换新的网线，像这种情况呢，我们也可以把它给接上去的。只要接好以后呢，使用的效果是和新网线效果是一样的。给大家分享2种接网线的方法，这2种方法呢，第一种这个方法呢是非常的实用，而且也特别专业。第2种方法呢就非常简单了，适合每个家庭来操作。我们先从第1种方法来开始，这2种方法呢总有一种会适合你。首先呢，我们把这个网线把这个皮呢先给它拨开，拨开以后我们才能给它接上去。网线这个内部呢是有8条线的，看一下它是有4组，然后呢把这每组网线呢都给它先分开，分开之后我们需要一条一条的来接，然后呢我们把另外一条也弄成这个样子，也是同样先给它剥除外皮，还是一样全都给它分开。分开之后把这网线捋一下，捋直一下，捋直之后我们就接线的时候就比较容易一点。在接线之前，首先把这每条线呢都给它先拨出线头，把这条网线也拨出线头之后然后呢我们需要用一个这样的热缩管给它套上去。其实我这第1种方法呢效果是最好的，比专业的这种接线端子效果还要好。这种方法呢不容易出现氧化，而且也非常的耐用。然后呢我们把这网线都给它分开，再分别每条网线上面我们套一个这样小的热缩管，套上去之后，然后找同样的线，什么颜色接什么颜色，我们给它拧上去。把这一条先给它拧一下，好，大概拧一下就可以了。然后呢我们用电烙铁给它上点焊锡，这样的话就不会出现氧化，使用多长时间都是没问题的。第1种方法呢就是比较专业然后也稍微麻烦一点。不过第2种方法等会儿给大家介绍的时候就非常简单了，不需要这些专业的工具就能把它搞定。好，这样焊接好以后，把这个热缩管我们给它套上去，用打火机烤一下，这样这条线就接好了。然后呢我们还是按照同样的方法把这些线都给它接上去，按照同样的方法把这8条线都接好以后，到最后把这个热缩管我们给它套上去，这个最大的热缩管套上去之后烤一下就可以了。这个接线方法不仅专业，而且还特别的耐用。有些朋友可能会说，我没有热缩管也没有电烙铁怎么办？那么我给大家再分享一下第二种方法，就非常简单了，不需要烙铁，也不需要这种热缩管，每个人在家里面都可以接这个网线。第二种方法也是一样，同样把它拨出线，然后呢分别把这个线都给它分开捋直，然后呢唯一不同的之处就是拨这个网线拨这头的时候一定要拨的稍微长一点。拨好以后，我们把这2条线呢给它先用胶带给它缠一下固定一下，
然后呢，我们分别找出同样的线啊，也是同样颜色的。先把这个橙色，我们看一下，橙色把这两条线给它拧一块儿。这个拧的时候呢，一定要拧的稍微紧密一点，多拧几圈。如果拧的少的情况下，可能用一段时间之后氧化或者一些别的问题会出现接触不良。只要把这些同颜色的这些线呢，都给它拧在一起就行了。8条线都接好以后啊，然后呢，我们就开始用个胶带给它把这些线呢给它缠一下，做个结缘就可以了。然后缠一圈之后，然后再压一条这个线，接着再缠。然后呢，接着再压一条这个线，这样分别把它们都区分开，这样就接好了。虽说这个外观呢不怎么美观，但是这个方法呢是最简单好用的。家里的网线断了以后呢，其实不需要更换新的网线，像这种情况呢，我们也可以把它给接上去的。只要接好以后呢，使用的效果是和新网线效果是一样的。给大家分享2种接网线的方法。这2种方法呢，第一种这个方法呢是非常的实用，而且也特别专业。第2种方法呢就非常简单了，适合每个家庭来操作。我们先从第一种方法来开始。这2种方法呢，总有一种会适合你。首先呢，我们把这个网线把这个皮呢先给它拨开，拨开以后我们才能给它接上去。网线这个内部呢是有8条线的，看一下它是有4组，然后呢把这每组网线呢都给它先分开，分开之后我们需要一条一条的来接，然后呢我们把另外一条也弄成这个样子，也是同样先给它剥除外皮，还是一样全都给它分开。分开之后把这网线捋一下，捋直一下，捋直之后我们就接线的时候就比较容易一点。在接线之前，首先把这每条线呢都给它先拨出线头，把这一条网线也拨出线头之后啊，然后呢我们需要用一个这样的热缩管给它套上去。其实我这第一种方法呢效果是最好的，比专业的这种接线单子效果还要好。这种方法呢不容易出现氧化，而且也非常的耐用。然后呢我们把这网线都给它分开，再分别每条网线上面我们套一个这样小的热缩管，套上去之后，然后找同样的线，什么颜色接什么颜色，我们给它拧上去。把这一条先给它拧一下，好，大概拧一下就可以了。然后呢我们用电烙铁给它上点焊锡，这样的话就不会出现氧化，使用多长时间都是没问题的。第一种方法呢就是比较专业然后也稍微麻烦一点。不过第2种方法等会儿给大家介绍的时候就非常简单了，不需要这些专业的工具就能把它搞定。好，这样焊接好以后，把这个热缩管我们给它套上去，用打火机烤一下，这样这条线就接好了。然后呢我们还是按照同样的方法把这些线都给它接上去，按照同样的方法把这8条线都接好以后，到最后把这个热缩管我们给它套上去，这个最大的热缩管套上去之后烤一下就可以了。这个接线方法不仅专业，而且还特别的耐用。有些朋友可能会说，我没有热缩管也没有电烙铁怎么办？那么我给大家再分享一下第2种。第2种方法就非常简单了，不需要烙铁，也不需要这种热缩管，每个人在家里面都可以接这个网线。第2种方法也是一样，同样把它拨出线，然后呢分别把这个线都给它分开捋直。然后呢唯一不同的之处就是拨这个网线拨着头的时候一定要拨的稍微长一点。拨好以后，我们把这2条线呢给它先用胶带给它缠一下，固定一下。然后呢我们分别找出同样的线也是同样颜色的。先把这个橙色，我们看一下，橙色把这2条线给它拧一块。这个拧的时候呢，一定要拧的稍微紧密一点，多拧几圈。如果拧的少的情况下，可能用一段时间之后氧化或者一些别的问题会出现接触不良。只要把这些同颜色的这些线呢都给它拧在一起就行了。8条线都接好以后啊，然后呢我们就开始用个胶带给它把这些线呢给它缠一下，做个结缘就可以了。然后缠一圈之后，然后再压一条这个线，接着再缠，然后呢接着再压一条这个线，这样分别把它们都区分开。
这样就接好了。虽说这个外观呢不怎么美观，但是这个方法呢是最简单好用的。